小伙伴们，你们了解庭院太阳能灯具吗？它不仅款式多样，而且不用接电，一些款式还能随时调整它的位置，是不是感觉工程量减少了很多呢？今天就带大家一起了解一下这类灯具工作原理。庭院太阳能灯具照明系统主要由太阳能电池板、电池储能装置、LED 灯具和控制器组成。太阳能电池板将太阳能转化为电能，并储存在电池储能装置中。当夜晚来临时，控制器会自动感应光线变暗，将储存的电能供给 LED 灯具，实现庭院照明。庭院太阳能灯具照明有以下优点：绿色环保。太阳能是一种可再生能源，使用太阳能灯具可以减少对传统能源的依赖，减少环境污染，使用寿命长。太阳能灯具采用高品质 LED 光源和电池储能装置，具有较长的使用寿命，减少更换和维护成本，使用效率高。太阳能灯具通过太阳能电池板将太阳能转化为电能，能够高效利用能源，提高能源利用效率。安装简单，庭院太阳能灯具无需布线，安装简单，不需要额外的电力供应，减少了安装成本和施工难度。庭院太阳能灯具照明也存在一些缺点，不稳定。太阳能灯具的照明效果受到天气和季节的影响，阴雨天或冬季阳光不足时，照明效果可能不够稳定，成本较高。相比传统照明设备，庭院太阳能灯具的成本较高，因为太阳能电池板和电池储能装置的价格较高，造型不美观。目前市场上的太阳能灯具装有较大的太阳能电池板，相较传统灯具，美观度有待提高。目前庭院太阳能灯具还有很大的发展空间，随着技术的不断发展和创新，相信庭院太阳能灯具照明系统将会进一步完善，成为一种更加可靠、高效、美观的庭院照明解决方案。以上是今天分享的全部内容，感谢观看。原想家，您身边的造园专家。